你笑得太好听了。哇哇，这么多 ！No， 嗨，伙计们，你们好，又见面了。那么这次再次来的双人成行，这是第十二期，应该是最后一期了吧？想当年我们是5月11日开始玩第一期啊，到现在已经4个多月过去了。没错，这对于角色来说也是一段漫长的冒险嘛。是的，感谢鲤鱼的陪伴啊，感谢大家的陪伴。感谢纸鱼的，我要押韵，我一定要押韵，我比较想押韵的，这是一场命运的羁绊，好吧，我想不出押韵的了，我想了半天，我走吧，纸鱼的彼岸，纸鱼的海岸，羁绊其实我觉得也挺好的，这词想的也不错，我可以飞的，来吧，走了走了走了，我们要去什么地方呢？喂，下面是什么？小游戏吗？哎，你看，哇，我加到了个什么东西，动不了了。这，来，我们要玩排球吗？我找你，天堂排球啊 ！Hey May, come here. OK， 来吧，不要让球落地。哦，就是排球嘛，是吧？对，就是排球的规则。这咋玩啊？哦，旁边还有恶魔跟天使，你看，猪猪天使还有那个什么恶魔。What？ 哎哎，哦，碰到就可以。左键打，我没打呀，哎，好像碰到就行，这就一分了，哦，是吗？这视角好难看到，哦，对哦，我这个真的很难看到，耶，哎呦我，比划怎么这么多？比划比划来，哇，俩球了，两个，两个，哎，这能反应过来的，哇，哎呦，这根本就。根本就来不及反应啊，这可以冲刺的，完全看不清他在哪儿啊，这个我这完全看不清，看他影子，他影子有一小点点，糟糕了，可不可以跳接扣球啊，扣球，哎呦飞好高啊，扣球，啊，着火了你那球，扣球，排球小王子，扣球，扣球，哇，三个，哇，根本接不到我这个，哦，你冲刺扑过去，它会让这个球速变很快的。No no no！ 我很有可能会反击哦。哦，你还差一分，啊，没了。哎，这个真的很难看清啊，落地点。嗯，他说音符跟门有关系，我就懵了。音符跟门有关系啊？哦，我这边也有了，我把天使都打没了。哦。这天使你能打吗？可能也不是天使，就是小飞猪。砰！小飞猪，我看看能不能打。应该能。打他哦，可以。哎呦，他打下去了。哎呀，让恶魔全都来吧。哎呦，烤乳猪，天堂猪的味道怎么样？这边是什么？我怎么感觉这没有火？哦，又有个房间，哦，你又找到个小游戏啊，哦？这是什么啊？我看看啊。这，啊，哦，修仙的呢？哎，冥想大师。哦，看我这哦，修仙修到一定程度，这个画面都变了。你看我这里，那我也会变吗？哎，我真的也要变了。哦，你也会变？我感觉有点像喝多了感觉。你想没想起，你有没有过这种经历？就是眼睛压眼，就是眼睛睡觉的时候，哦，压时间长了，有有有，会有那种幻象出现。有有有，是的，我刚开始是飘起来的，跟你一样的。我现在坐下来了，啊，又飘起来了，太酷了哦。太酷了，恢复精力了，成仙了，成仙了，成仙了，这，哎，这门怎么打开的呀？我看看，就是把音符全都加一遍嘛。还有哪里有音符？还有三个，还差三个。哦，这边好了。哦，这什么？它自动的。走，应该是去那个地方。这边门应该开了。Go go go！哦，恶魔，天堂怎么会有恶魔呢？串门，哦，那是猪啊，但是这什么东西啊，猪还是什么？我是蝙蝠。你打错人了。哦，他哭了，他尿了。
笑啥呀，一会儿你们就完蛋了。确实啊，给你点颜色瞧瞧。怎么弄呢、飞攻击云彩。你要干嘛呀？哦，云彩生气了，看哦，打他。哎，我打他没反应。哎，你这个是委屈 了,、哦、哭了。其实我们跟刚才那些家伙是一伙的，没想到吧。欺负他们。这里面关着什么？哦，这里面好像都是衣服啊。哦，好像要找那些恶魔，是不是要下这个下面？哎，哪里？我们是让他哭吗？哦，应该是让他哭。天哪，真是这种玩法，地方就会融化。但他应该会移动才对啊，是不是得把他给引过来什么的？哦，你应该可以把他推走，然后我把他打哭。哦哦哦，啊，你看这样的话就可以融化各个地方的云朵了。崩崩崩。你没气息了，你看你都没气息了。哦，这里好像有东西，你看你看这里这里这里，推一个过来。这个这个好，就是你了。出现了、哦、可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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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什么？拉杆。哦，我没有进去。哦，哇，有什么宝藏？他们躲在这里面的吗？哦，打那个打那个打那个恶魔了吧。我打了，我不停在吼他。有一个钥匙，我身上有个钥匙。他还在跟着你，这什么意思？我是要开这个钥匙吗？这边还有一个可以拉开。哦，这边还有一个是吧？哦，我还要攻击攻击，打，逼跑，好菜呀、啊哎，这就死了。难道还有吗？钥匙呢？哎，他身上有个钥匙，在这里吧、哎。天空中有个发光的东西，这是第二把钥匙。哦、哎，两把都跟着我了。哦可以，那我该怎么办？还有吗？是不是可以直接开了呀？开哪里呢？是这个笼子吧？是不是这个地方？是不是？哦，可以了。哦，可以了，两把钥匙，来，开锁。哦，这什么东西啊？哦，演奏家、哦、乐队啊，这是。哦，我们还差一会儿，另一会儿的那边。对，还差一会儿。这恐怖音乐啊，无头骑士。这游戏要是放在恐怖游戏里面，还是一个不错的题材。再继续把那个音符给撞碎。这鼠标灵敏度设这么高，它还是转得很慢呢。我。哦，这什么东西？转盘。幸运女神。雷电撞到了什么火吗？哦，电雷电会被劈死吗？啊！哦，我不能动了。啊！那我来一下，看看命运女神会不会照顾我？哎，我怎么感觉四个没一个好事啊？你应该……哦，这什么？紫色的？什么都没有，我这是选到了黄金呐、啊！怎么可以这样？激光吗？哇、啊哦！你被冰冻起来，或者着火？哦，火哦，烧烤吗？哪里会喷火呢？哎，我过去也会死吗？我没事。哎，不会，他只针对 我。接下来是冰冻了吧？这有手脚啊，这个转盘完全不是随机的。哎，好吧，是随机的。有手脚，对不起，是随机的。哎，我就想要转到冰啊！这个冰是 SSR 吗？这么难抽？哎，这次是冰，终于。啊！你看，你看，哇！哇，我冻住了。哦。不错啊，这没一个好东西，这算什么幸运女神眷顾我呀？哎，那边是什么？这是婚礼吗？不、哦，这什么、啊？我们刚才好像把他的朋友们都给消灭了。这不像猪啊，这个这是猪吗？这是一点都不像猪，像海豹一样。这是老鼠，老鼠狗兔合体的。这什么鬼地方？真的是。变变，拯救另一波人。Go go go！ 其实都是输的手下，他们只是托而已。对。哇，这次是深渊了。The orchestra. Excuse me. Devils. Yeah, we're gonna need to borrow that orchestra that you got locked up in there.
We will never let them out. 你笑得太好听了。Let's get those keys. 哇这么多 No 这么多啊这么高要把他们打掉啊一个个全部打掉啊我怎么瞄准不了啊瞄准了有没有群攻技能啊要打那个那个打那个你看另外有个恶魔好像是带了钥匙的那个有一个特别不太一样的、哦、有一个拿钥匙的打他好追拿钥匙好打到了可以哎呦他们会抢钥匙的、哎、我拿到一个钥匙了他跟着我飞太菜了吧他们好像不会反击这个恶魔就算恶魔吗啊哦哎真的会抢钥匙的感觉啊好了可以了我插到一把该你第二把Come on 无头乐队谁是指挥官呢谁是指挥员嘟嘟嘟我们两个不会是指挥员吧我是唱歌的应该哦都在谱子这里哎呀我看看他吧有小提琴大提琴钢琴乐队很好啊没有头太恐怖了无头乐队意思是这个剧情里面的两口子没有走到头可爱这个Fantastico! Yeah! Yeah! 怎么了又怎么了不演奏了好不容易整的乐队让他全给撵跑了又回到这里了、啊、怎么又回来了哦我在这里演奏换了个场景你上去唱歌了应该 Good job! We're almost ready! The only thing missing is the audience!Oh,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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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 an audience. Hey, yeah! Do you want the last letter piece or not? Hey, that's blackmail. No, it's therapy. Now go and get an audience. You got it, book. Yeah! So are you two a team now? Yes, we are, as a matter of fact. Now let's get that audience. Oh. 我们现在需要观众啊，我们要把一个观众给弄过来，是吗？哦，这是什么地方？有没有什么隐藏彩蛋呢前面有个游戏机哦小游戏又是小游戏这是小游戏田径选 手, 田径选手这是在游戏里面打游戏吗对应该是Track Runner Let's go、哦、进入游戏里面了哇 哦, 哦抵达终点变道哦左右变道空格跳跃速度游戏是吧还是什么这啥呀看起来像音游啊哎这什么意思哦就这样哇哇哇哇哇哇哦哦哇哦我失误了一下哇哇哇哇你好快哦哇哇哇想起玩那个 FNF 了哦我又失误了一下哦糟糕哇哇哎呀啊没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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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我一直在失误哎哎你追上来了、啊没有没有没有哎呜耶、哦 yeah! 哎呀我连一滴汗都没出那个旁白说的这是什么啊、哦、魔法钓鱼竿电线啊、哦、不是这是电线通向哪里啊这啊就这么让我们快速来到这里吗还有没有小游戏我感觉有其他地方可以走哎、哦、我们之前好像来过这个地方呢哦我可以往这里走那个收音机好像是女儿的讲的话哦可是它没有字幕啊大鞭炮这里应该能欣赏的
这礼炮、哦、就那种礼花，啪，这 它只能一次性的，多搞几下。哦，看这是什么？这是一封信，你要打开吗？一封信，可以读啊，这个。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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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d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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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这什么？妹妹啊，你看署名 Candy， 你看啊 ，Cody Cody， 左下角、Cody ，这里又有一个东西，啊，哦，可以看的，这是 VR 眼镜吗？哦，照片了，美好回忆，旋转，哦，还有这种呢？还有狗的，哎，狗去哪儿了？在这儿。哇哦，美好回忆，这是哪个国家呀？感觉像欧洲城堡。啊，没了，放风筝，我以为是 VR 眼镜呢。狗狗DJ 那什么 DJ Buzz Buzz Buzz， 这什么东这是什么东西？我们没有入场券。哦，他们在排队啊，他们在排队，而且我们还要把他的客人拉走吗？这么过分吗？俱乐部啊。这是俱乐部呀。Hey, hey, buddy, over here. What's up? What's up, man? 荧光棒啊。Sorry, kids, no minors. Kids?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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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We're just small in size. That's all. Yeah, right. Get out of here, kiddos. Excuse me, we are adults. You have some ID? Oh, no, we left it at home. That's what they all say.Yo, yo! Glow stick! They're with me! Dr. Akeem, my bro! They're with you? Yeah, yeah, yeah! They're my guys! 你们不要演了 Come on! Sorry about that! 你们不要演了 Go to the club. Enjoy the evening. VIP's coming through. Not so cocky anymore, are you? Hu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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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et's dance!哇、哦，这是 DJ 吗？你在逗我？这另一个世界了，这糖豆人啊！哇哦哦！快、哦哎、快过来呀！都会有一个声音。哇哦！这么好玩的吗？哦、我看你有点卡了。哦、这个好好玩。我看你有点卡了，你看我卡吗？还好，小心小心，你怎么总是死、啊、我在看你卡不卡，我看你一顿一顿的，它好滑呀，就感觉涂了一层油一样。哦，它有的地方有陷阱，加速之后是个坑。这什么地方啊？哇，大眼睛啊，你快来。Yeah. 我似乎到了。Wait a minute. 我到了。Wait a minute. 我到了。哇，跟你差了多远呢？Bang. 来了。哇，这怎么是？哦，这是你是吧？Impressive sliding, Cody. 歌舞厅啊，这里是。哇。哦，小心点这里。要不要暂停一下？我看你太卡了，不知道为什么。哦，来了，来了，耶！哇，这里有很多那个。哎呦，这什么鬼地方？小心啊！这是什么梦境之地？哎，掌握好节奏的话，还是挺简单的。所以刚才排队的那些人都是要来玩这种东西吗？对呀、啊，哎，这是我来弄的吧？打了，然后有神荡过去。哦哦哦，可以了。哎，但是我过不。哦哦，好好，可以可以。哎，来来来来来了。哦，什么地方？好大的音乐球。啊，我们两个人要去。哦，把它弄断。哦，就砸场子呗。哦哦，金属球滚动哦，那里面有破洞，我进去会怎样？哦、还有洞哎，还有洞啊，掉下去肯定会死。
我要进洞里，我不活了。哎，会掉血？哦，不会呀、啊。哦，你翻滚翻滚的话可以更那个。哎呀！哇哇，伤害还是很高的，小心点，小心点，跑快点，跑快点，你要被掉下去了。速度 越快了。我在对着镜头扭动。我没看游戏画面，刚才。哇！还跳舞呢你？哇！啊，都没了。你还对着镜头跳舞？没有，我刚才没有。哇，好快，好快！哦，可以跳啊！我才想起来。哦，可以跳哦。哎，跳就可以躲了吧？一直没跳。跳就原来可以跳啊！都忘记有跳这个东西。要不然太难了，靠滚的话。笑死了。哦 ，Where is me？ 哦，可以了，可以了，到了，到了，到了。LED 灯光秀。哦，这什么地方？哦，还有脚印。好炫酷啊 ！This is exciting. Fantastic！ 哎呀，对准那个口吗？哦、oh, ，OK。哇！他们怎么来到这个地方的？DJ， 我们是 DJ。Hey, we didn't do anything. Why are they booing at us? Okay, baby, groove it. Woohoo! Come on, glow sticks, dance with me. What are you doing? Where are you going? Come on, glow sticks. Hey, Cody, May.Play some music, make them dance. Music, music. They will if you leave the dance floor. Yeah, dude. Seriously, I think you're scaring them. No way, baby. I'm killing it. Can't you see my hip gyrations? Woo! Oh, please stop. Oh, please. Wow, 好性感 Oh my God, my moves are so good. Look at this. Right, left, but to make the audience dance, you need to play the music.Get the audience on the floor. Let's DJ, baby. Woohoo! 我们要放 DJ 了，这不会可以又可以自己编曲吧？哦，鼠标什么鬼？哦，我要摇碟嘛。我摇完碟了。这是什么？哦，跳舞！你看我在这里跳舞。这是什么鬼？跳舞。我在不停的摁呢。它有进度条，对面也可以跳舞。哦，我鼠标转起来了，它就是让我在这儿摇鼠标。哎，哎，你看我这个，哇，可以！你看我这屁股摇的。你在这跳，应该是咱俩合作吧？你我摇碟或者怎样？对，哎，不对，它只能是一边工作一个吗？哦，哦，现在我们才可以跳啊！怎么跳啊？哎，站在这里就哦哦哦哦 no！ 哎，这不 F N F， 我们先营造氛围，然后再开始跳啊。哎，东西没有了。Perfect， 继续吗？这怎么旁边还有啊？这忙不过来了。哇，放点烟雾啊！哦，我们现在就属于是主场了，对吧？要给他们作曲。氛围组，我们是氛围组。哦，观众会越来越多的。刚才输都把他们吓跑了。继续走，继续走，来来来来。继续跳，继续跳，这收费的，老板给工资。Perfect, great, miss， 你看我跳的多好。哇，活跃！这边又是什么？这是鼠标转动，上下还怎样？哎呦，你看你那个手，你在干什么？能教教我们？这是专业 DJ， 来就跳，活跃气氛。他这个一点手感都没有，没有回馈感呢。Yes， 哦，可以了，气氛搞起来了。哇，把他们全部吸走。这从哪儿弄来的宝贝啊？从天庭吗？哦，滑板。哇，这个好啊，这个好玩。
把观众全都强行掳走。哦，好多陷阱啊！我要速度，我要速度，我要晕了，我要晕了，加速！哎呦，越来越难啊！想要玩的爽，有点困难，好考反应能力啊！就是，确实，确实。我出来了。哦，我也出来了。好像宇宙、简直到了平行宇宙了。哇，这就是宇宙吧？哇，好酷啊，这个。哪个歌舞厅要是有这样子，绝对声音爆炸。哇哇，其实我们这个不会就是另外一个平行宇宙吧？好魔幻呐、啊，这个，这是太阳吗？啊，这是太阳。完了，我们经历了高温，死掉了。我们被烤熟了，不会回来了吧？回到现实世界了吗？啊，没有没有，歌还没唱呢。哦，这就是观众，把观众带回来了。We still missing something? No, we got everything we need. It's showtime, baby. Woo! You hear that, May? You hear the anticipation?I haven't performed in front of an audience for ages. May, it'll be fine. Just think of them all in their underwear. Yes, that will make you relax. Cody, let's go prep the stage. Okay, Buck. Hey, May, break a leg. I can't do this. 你的主场。怎么办？我好紧张啊。It doesn't have to be perfect, you know. 随便表演吧。If it's not perfect, I'll let them down. No.Just sing from your heart. You weren't born to be perfect. You were born to be you. Yeah. 什么东西？笛子。六六六。你要是不会唱歌唱的，就这样吹喇叭就可以了。哦，这是你控制的，只能我控制了，哦、只能你控制了。这个碟我可以踩一踩吗？哦、你要化妆吗？对对对，走了，看你了。现在我是观众了，嗯，你是最重要的那一个。你待会儿表演就表演这个，超级马里奥。吹喇叭，哎哦，该你了哦，完了哦，我现在看着你了。哎，我要干嘛去来着？我干嘛去？我只能这样走啊。你怎么扭屁股？走路扭屁股。This is gonna be special.哦，这边有个开关啊。这些观众一脸懵啊。哇，这转场好酷。不化妆什么的吗？换件衣服啊什么的。我看不到我正脸。对，没有，我马上就要登堂了，不是登场了。 Ladies and gentlemen， Hi guys， 无头乐队 Welcome。 哦，开始了。 May， 那怎么还不出来呢？对呀对呀，快出来快出来。 You can do this， I believe in you。 Just Do it. 哦，怎么回事？这谁呀、啊？女儿、啊，我都快忘了她了。这拿着书包干嘛？是离家出走了吗？还是上学去了？
他女儿有点可怜，真的这么长时间四个月了都他一个人是吧？不过还是白天啊，会不会对于他来说只是过了一小时三小时左右？嗯，有可能。但在我们这儿已经过了四个多月了。哦，所以他是能听到音乐的对吗？等会儿女儿不会听到妈妈的歌吧？哦，他想要震醒我吗？这就是在做梦啊，这个。这不睡落枕了吗？When you feel better. I love you, Mom. Then 回头找爸爸去。I love you, Daddy. 我这是调音师，现场修音。唱着飞起来、哦、飞了唱飞了对、哦、飞都飞起来了这没有歌词的吗歌词只有一个啊哦，观众都懵了，我以为是 DJ 呢。对呀，怎么是这种的 ？Thank you。就这样唱完了。按住，嗯、哦，按住，发生什么？哎，我摁了，没反应。对，我也没反应、啊、这。我一直摁，一直摁，哎，一直摁，怎么不松手了？哦，不松手是吧？哦，我松手了、oh, no. 哎，我松手。我也松手、哎、嘿游戏就在这里结束吧他们要干嘛我的手怎么这么大嗯还要摁吗那已经不受控制了已经不受控制了你们不要再打了不要再打了离我远一点呐、啊、离我远一点你摁住了吗我一直在摁我都没撒手啊 哎我没摁哎我没摁哎游戏结束吧在这里哎你们不要再打了观众都懵了这什么情况啊我们是来蹦迪的我们好不容易很难受来蹦蹦迪你去那这种节目撒狗粮放礼花了哦消失了哦回来了吧应该回来了回到现实世界了哦
醒了，给我下一局了，怎么回事，怎么回事，这一切究竟怎么回事。哎，那个杯子还在，你还记得吗？在那个游戏里面杯子碎了、啊、碎了。妹妹，你也做了一样的梦吗？我做了一个奇怪的梦、这房子装修太好看了，这沙发的位置放的有点奇怪。嗯 ，Rose， 怎么第一醒来居然不找老公？ Cody, 哦，碰面了。May，it worked. Yeah, yeah, we're back. Where's Rose? I don't know. 哦，离家出走了吗？女儿离家出走了吗 ？Rose。哦，全场最可怜的就是这个女儿的感觉。小丑。这是猴子，都是我们之前的那些道具，还有遇到的人，遇到的玩偶。哎 ，what？ A letter。女儿写了一封信。这是那四个碎片拼成了吧？ I'm sorry that I did this to you. I know how to make everything good again. All you have to do is stop fighting.I know I'm not a perfect daughter. Wait, what? I'm sorry I don't like to brush my teeth. I'm sorry I read books after bedtime. 离家出走了。I'm sorry I don't put my toys where they should be. I know it's my fault you want a divorce. She's blaming herself. She thinks it's her fault. I'll leave you alone so you can become friends again. You should be friends.I love you, Mom. I love you, Dad. P.S. I have my pocket money to buy a bus ticket. Don't worry. I packed a sandwich and a lollipop. Oh, no. Oh, Rose. Rose! Sweetie! I'm so sorry.Don't worry about me. You can go home. No. Rose, honey, it's not your fault that we've been fighting. It isn't. No, Rose. It was never your fault. Okay. So, does that mean you can become friends again? Honey.Listen, whatever happens, your mom and me, we will always be there for you. And we'll always love you. Always. Okay. Come here. 那本书掉地下了。Where did you find this? I found it at school, in a trash can. Well, I'm glad you did. Sometimes you can find real treasures in the trash. Come on, let's go home. Okay, so Rose, if your mom had to fight an aggressive squirrel double her size, who do you think would win?Mom, of course. You're right. 确实你赢了。That's why I like that. Cody, I used to think you were completely irrational. But I have to say, you make more sense now. Ta-da! 哦，结束了这个吸尘器。哇哇，获得了成就。哎，我这边不显示了，完了。双人行，哎呀，结束了，结束了，结束了！这个游戏玩了四个月，终于结束了，太棒了！哦，小象修好了，你看，哇！其实我倒挺喜欢他这个结局的，他没有那种特别老的套路，比如说是直接告诉你是最终的结果是什么，他是给了你一个开放式结局，让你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你觉得有可能会离婚吗？
还是婚礼是吗？就是让你自己去想象嘛，他没有给你一个标准答案。确实啊，确实啊。哎，有彩蛋吗？这个游戏会不会有什么片尾彩蛋？我在等它结束之后有没有彩蛋。哎，刚才那几个图片都是咱打过的 BOSS 吧？哦，按 Q， 按 Q， 哇，开 Q， 按 Q 了。What？ 然后呢 ？No， 没有彩蛋，没有彩蛋啊，没有，好吧，还真的没有。哎，哎，好吧，那我们的双人成型终于完结了。全部结束了，感谢您的陪伴，感谢各位观众的陪伴。如果说我们下次还有机会的话啊，继续和李云一起来玩其他游戏吧。好，抵达止鱼的海岸，这是命运的羁绊。可以可以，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拜拜拜拜。